其实料理王要做什么料理呢？要做鲑鱼白酱，口力好捆好ăn，用鲑鱼、菠菜，还有洋葱、台式的蒜末、番茄、鲜奶油、白酒、白酱、点气死、重洗锅。先处理这个鲑鱼，我会把皮拿掉，那不要整个下去，对切，腌一下盐巴、黑胡椒，然后腌制一下。先鲑鱼哈。你看它那个油脂，新鲑鱼不用用油，就让它下去煎一下，那再可能会把这些油利用下洋葱这个菇类，再把它炒用，不怕白酱哦，加一点纯浓燕麦，可以再加一点鲜奶，加菠菜，把鲑鱼加进来，加一点番茄，加一点点的起司啊，这样子。这样就可以起锅，整个锅来去啊，要不然